好，我们再来看到 MIDI Clip 的设定。好， MIDI Clip 在这边，那它的长相就跟 Audio 的不太一样，所以我把它区隔开来分开讲。好，这边呢就是这个这边会有一个告诉你说这个 Clip 的最低音跟最高音，然后我可以直接滑鼠按住，然后上下拖，我的音高就会改变。譬如说播放。有没有？那我当然也可以快倍，或慢一倍，然后我也可以 reverse。这个 reverse 是针对 MIDI 讯号的 reverse， 所以它是直接反过来，左右相反。有没有？那你可以产生一些意想不到的效果。invert 是上下相反。好，再来是这个 the gate， 这个就是真的是圆滑奏。不过这个圆滑奏意思是说，它会自动，如果我们没有选取任何音符的话，它会自动针对这个 clip 去做每一个音符的长度的长短的调整，音符长度的调整，然后让这个音符让这个 clip 听起来是顺畅。譬如说我现在如果我们都不选的话，我直接按 the gate， 我们的长度是被调整的，所以我们播放一下。好，所以基本上这个就是要看状况用，可是有时候个人觉得有时候按下去搞不好会有意想不到的效果也不一定，所以这是 the gate 的功能。然后再来是 duplicate loop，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这个 loop 是 clip 是一小节，但我按下去它就会变，我刚刚是两小节，那我按下去它就会变四小节，我刚刚按了 command z 上一步。有没有？那就可以直接复制一次 ，duplicate 一次。所以基本上在 MIDI 里面的参数设定并不会那么多。然后接下来是这边，这 program change 是完全是针对 MIDI 参数。我可以如果你有以前的基本的 MIDI 概念的话，你在这边就可以设定一些譬如说换音色，或者是参数，譬如说调整任何的不同的参数讯号送出去。如果你有外接音源机的话，它就会很直觉的，你可以送到你这个 clip 里面，可能会有好多种不同的音色。那当然是要看设定，所以这边就是有一个 program change， 让你可以去做一些针对这个 clip 的 MIDI 参数的一些很进阶的设定。OK， 到这边就是关于 MIDI clip 的一些相关设定。